当基德身份暴露之后，这样的基德你肯定没见过，先变成未来岳父，再变成女朋友亲自来戏弄女友老爸，要是身份被发现了，那这门亲事还能成吗？不过这次基德身份还真就暴露了，亲自也从老爸口中得知了事实，还为了测试快斗，在他预告的时间将他铐了起来，走也不是，不走也不是。因为之前的假扮基德事件，快斗正盘问着管家关于父亲失踪的事，为什么他会成为怪盗，而且突然间就销声匿迹。管家看向一旁的照片，正是一家三口的合照，快斗心想估计是老妈让管家保密的，虽然不知道为什么不告诉自己，但还是决定自己去探寻真相。月黑风高之时，基德再次行动，今晚零点目标天使王冠，毫无防备就溜了进来，突然整座大楼都被点亮，基德被一群警员追捕着，一招烟雾弹就消失在了走廊里，不过伎俩还是被终身看穿，很明显又是声东击西的战术，偷到目标后的基德从通风口逃出，不料被钟声捉得正着，还在他洋洋得意的时候，基德掏出卡片枪将所有探照灯都给击破，接着滑翔一身上天空，结果强光干扰了基德视线，导致他直接坠落了下去，宣告这次作战失败，预告周日还会再次行动，但似乎钟声看出了基德是谁，第二天亲子就急着找快斗约会，快斗本不想答应，但看见亲子流泪还是不忍心接受了，时间就约定在了周日，快斗心想这不就是自己的预告之日吗？这一切还得缘由亲子老爸，他竟然说快斗就是基德，当然亲子肯定是不会相信的，老爸告诉了他基德预告时间，所以这才用约会来测试他，时间就这么来到了周日，亲子已经打扮好了游乐园等他，快斗还在一旁疑惑为什么偏偏挑这个时候约会，难不成是知道自己预告时间吗？毕竟还没到晚上，所以还是和亲子正常约会着，各种游乐项目都玩了个遍，看得出来体验还不错，渐渐快到预告时间，但还有一部电影没有看，快斗刚想找机会脱身，结果被亲子用手铐锁了起来，快斗一下也明白了他的用意，不过这招怎么可能锁得住快斗，直接用了一个假人来替代自己，然后乘车火速赶往预告现场，预告时间来临，警卫们都已经全员戒备，而另一边的亲子还在和假人看着 3D 电影，一发烟雾弹扔进了现场，瞬间就麻醉了所有警卫，基德便趁虚而入，没想到这次的行动这么轻松，结果刚伸手拿王冠的时候，里面伸出了两只手来，钟声突然冒出把基德吓得够呛，表情都变形了，他想把基德伪装卸掉看清他的真面目，没想到他变成了自己的样子，接着又变成了警卫，甚至直接变成了柯南，还模仿了他的经典台词，接着又变成了他的女儿亲子，说上次的快斗也是自己变的，洗清了自己的嫌疑，钟声基德脸都红了，无奈基德故技重施，再次从包围中逃脱，然后又火速朝电影院赶去，但时间快来不及了，关键时刻车又掉了链子，没办法只有飞奔过去，本来都以为赶不上了，结果看到了过山车这项目，那干脆就来一招空中飞人，趁过山车通过电影院的时候松开双手，基德还记得有一招从天而降的招式，就在电影结束的那一刻成功落回座位，这 3D 电影也是够真实的，经过这一切两人的误会也解开了，还在水之前来了一次浪漫邂逅。